因为他吃药是真的好怕了，吃不下去自己都难受。他妈妈一进来就说，这个孩子已经咳嗽反复20多天了，经历过很多治疗，效果并不明显。孩子咳嗽就是不断根，老是不好。4月21号。4月21号开始的，一直都是这种咳嗽，没有加重吧？这几天。出院都有1个星期了。晚上咳的频繁还是白天咳？反正是就是差不多。差不多。差不多，不是痛。出诊的时候，这个孩子咳的仍旧比较频繁，声音也比较深，有一口黏痰卡在体内，肺部听诊，呼吸音比较粗。我觉得他睡着他就不咳了。睡着就不咳。深度睡眠就不咳了。是有时候起来的时候咳。起来的时候睡之前动一下，一激动了，稍微跳啊，一入街就咳。就像这个。其实平常经常吃中药，吃了好像半个月也不行，感觉好一点点，又感冒好了。平常的症状呢，他就是不爱吃饭、挑食，就好像有点便秘，3、4天也不拉倒。我诊断这个孩子属于一个体虚咳嗽，也称为过敏性咳嗽。中医里面讲，脾胃为生痰之源，如果脾胃功能虚弱的话，痰就会源源不断的生出来。我给他制定的方案就是先止咳，后调脾胃，先用2到3副中药把孩子的咳嗽止住，把痰化掉，然后再通过膏方或者是贴敷调脾胃，把出虚汗的情况、大便便秘的情况改善，这样子孩子体质才能慢慢的恢复，否则咳嗽根本就断不了根。